欢迎大家来到酷豆数据科学为大家带来的如何开发微信聊天机器人并集成高级人工智能应用的第五讲啊。今天我们讲视频识别和视频处理。好，第一步呢，我们还是来到我们GitHub 的课件。我们今天讲第五讲，我是来自酷豆数据科学的 Sam。 好，第五讲，今天视频是识别和处理。那我们会讲到第一个呢，是关于那个视频当中的一个场景片段的一个切换的一个识别，因为视频有很多场景的切换嘛，然后我们怎样识别出它在哪个地方切换呢？每个场景它到底是有多少时间，可能几秒钟，对吧？或者到几十秒。第二部分呢，我们会讲识别视频消息当中的那个物体的名字。就是说我微信这个聊天机器人，它收到一段视频，然后视频当中会有很多物体，然后我们怎么样识别出它的物体的名字，对吧？然后接下去我们既然已经识别出了这么多物体的名字，对吧？那我们就可以以文本的形式来对这个视频的内容进行搜索。比如说这个视频里面我发觉了有一个 iPhone， 有一个 Android phone， 对吗？然后我们就讲，哎，我要 search Android phone 或者是什么品牌的啊，华为的品牌啊，华为T10 iPhone 或者是电话，然后你输进去之后，它会告诉你在几分几秒的时候这个是物品出现了，或者这个物品没有出现，好吗？我们今天就是讲这个。第一步呢，反正我们还是先演示一下啊。好，大家呢可以看到左右下角我们的酷豆陪聊妹这个机器人呢已经登录了，现在他的朋友白黑，也就是我，要对他发送一小段视频啊，我们现在正在发送一段视频。好，你看到白黑收到了啊，收到了白黑发了一段视频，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视频。好的，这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像乐高玩具一样的会转动的一个小玩具。好，我们看看酷豆陪妹给我们分析来什么。好，我们分析已经完成了，你们可以看到啊，这边有一个叫 Video Analysis 视频分析结果啊，视频场景的一个片段的一个分析。这个视频一共是5秒钟，然后它就是识别出只有一个片段。然后第二部分呢，一个是视频物体的一个识别，他说他识别出了6个物体，第一个物体呢是乐高，对吧？它出现在了2个地方 ，at two locations， 2个地方。第一个地方呢，它的 confidence 呢是0.97，它是从这个叫 video level， 等一下我会解释，就是说在整段 video 当中它有出现这个乐高，然后它判断出，然后开始和结束，因为这边只有一个 video 和一个 segment， 所以它这边都是负一，这暂时我们先不用管。第二个呢，他说我识别出来是叫 short level， 就是一个视频片段的一个识别，就是说在这个视频片段啊，这段视频当中呢，它其实只有一个视频片段，所以这边显示的其实就是从头到尾，它的 end time offset 那就是5秒钟，这是一个 microsecond， 就是微秒吧，就是。100万分之1秒然后把这个数值除以 1 million， 就是除以100万的话，你就能够得到秒数，所以它大概是5.4秒的样子，所以它的这个 confidence 呢是0.97，就是说它出现了这样一个物体，然后它告诉你是在哪里出现。接下去呢，它出现了第二个 object， 它叫 robot， 对吗？robot 机器人也是2个地方。一个是 video level， 一个是 short level。然后因为这边只有一个shots， 就一个片段被识别出来，所以呢，它就显示一个 end offset 是5秒，它 start offset 呢就省略了，因为它是从零开始，好吗？接下去你会看到是 object three， stop motion， 然后乐高 group toy， 然后 toy block， 对吧？然后对于白黑来说呢，他也就收到了，就是酷豆陪聊妹给他分析出来这个结果。接下去呢，我们可以做点有意思，就是说关于直接搜索视频当中的内容，我们怎么做呢？现在白黑呢要发送一个关键词啊，我现在说我说 toy，我发给这个机器人，让机器人看一下这个 toy 里面啊是不是有出现在这样一个
一个我们前面发送的一个视频里面，好吗？好，我们看到酷豆陪聊妹给他回复了哦，toy 我有搜索到，我搜索到在什么地方呢？有一个 confidence 说啊0.9882，我在这个整个的 video level 我有搜索到，我在 short level 也有搜索到，在 short level 的时候呢，它在哪一个片段里面啊？视频片段它有搜索到，因为这个短片呢它只有一个片段，所以这两个数值呢是会一样的。好吗？那我们试一下其他找不到的，比如说 Sam，我给他说一个 Sam，我说我发送一个 Sam，他说哦，无结果，视频搜索没有结果，好吗？那我们接下去看一下技术上面它是怎么样实现的。回到 GitHub 的课件，啊，我们要去这次还是用Google Cloud，好吗？我们第一个呢。大家先打开你的 Google Data Lab，然后呢，我们会有一个 workshop 的 B log，我们进入这个 workshop B log 这一个文件夹。接下去呢，这边会有个叫 Git pull，Git pull 呢是从我最新的那个 GitHub 的课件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推荐大家去运行一下，因为呢，这个第五课视频呢，我上传了两个那个测试的演示的视频短片。一个1兆，一个2兆的啊，这两个文件，然后大家把它下载下来，包括第五课的最新的这个课件呢，也是近期刚刚上传的，所以大家运行一下这个 Git pull 啊，运行一下 Git pull，然后你运行2次的话，你会看到 Git pull 说 already up to date 就行了，最新的啊。然后接下去呢，我们进入这个叫 WeChat Two，接下去你就会看到这个 WeChat Two 下面就会有 Lesson Five 这个 iPython Notebook，我呢已经打开了，然后我们就打开 Lesson Five。好，reference 就说，新下载的那个 sample video 呢，两个视频我没有呢做测试呢，就会在这个 reference 里面。好，我们现在打开第五课，第五课就是今天我们要讲解的。好，我们就开始吧。第一个做第五课视频啊，视频片段我们第一个讲，接下去识别物体的名字，接下去是搜索。好，第一步呢。还是今天我会用到一个叫 Video API，Video Intelligence API，就要去 Google Cloud 的那个云上面，你要把它启动啊。你要把它启动怎么做呢？你先来到 API Library，你选择这个菜单 API Manager，API Library 你就会来到这里，好吗？然后呢，其实呢这个Video Intelligence 呢，它应该是在这里面，但是这边没显示，因为 Video Intelligence 是一个很新的一个 API，它还没有作为全面的一个推出，所以我们在这边搜索一下，你搜 video，对吧？你搜 video 的话，你就能够显示到 Cloud Video Intelligence API，你点击它，然后进去之后把它 enable 就可以了。我已经 enable 了，所以这边显示是 disable。如果你还没有 enable，你把这边 enable 一下就可以了，接下去你就可以用了。enable 之后呢，这边你最好还是重新启动一下这个笔记本 Python 的笔记本，好吗？好，我 assume 大家都已经做好了。接下去呢，我们就开始导入一些需要用到的库需要用到的库。然后呢，对我们你要输入你的 API 的 key，API 的 key 第二课、第三课都有讲到，可以去看一下。然后我这个 key 呢是放在这个文件夹里面。先放在这个文件里，你自己的话可以写在这边，好吗？今天我们会用到的 Video API 呢，就是叫 Video Intelligence API 啊，它有两个 version，一个是最新版的 V1 Beta 1，还有一个是 Version 1，这两个都会有用到啊。接下去呢，我们 OK，我们要做一个二进制文件夹的一个转换。这边呢是转换成把那个视频呢做一个编码，二进制的编码。好了，接下去我们今天会讲到一个控制参数，就说现在 Video API 呢它提供两个主要的功能，一个叫物体的识别叫 Label Detection，
还有一个呢叫 short change detection， 就是视频片段的一个切换的它的一个检测。所以我们把这两个呢全部今天都一起激活，就我放在这个列表里面。这个列表呢是一个参数，就是说如果你只需要一个功能的话，你可以把这条注释掉，然后你说我只需要识别物体，或者呢我只需要识别场景，对吧？如果你两个都需要的话，那你就把这两个写好。然后这个下面呢有个 video API display 是 second， 这个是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用秒来进行显示，因为它默认的呢是给你那个微秒啊，就很长的一串，然后我们有的时候显示为了方便呢把它转换成秒。好嘛，接下去呢有一个叫 video response 的一个 global variable，就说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定义了一个全局的一个变量，然后我收到的那个视频它出来的处理出来的结果会把它放去这个结果里面。那接下去呢我在微信里面向这个机器人发送一段搜索文本的时候，那这个机器人呢就可以在这个保存的视频的分析结果里面进行搜索。这个呢其实呢只是在这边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如果你真的是要上生产线的话，这边需要重新设计一下，因为你会有很多的多用户的话，多用户的话他要怎么样设计一个全局的访问，怎么样让他能够记得住某一个用户他给出的一些关键词，他要对应搜索的是哪一个视频，对吧？因为微信里面现在你只能发视频，在发视频的同时你不能发文字，你一定要等这个视频发完了你才可以发一个搜索的文字，所以它变成了两个请求。这边的处理呢就是说你如果上生产线的话呢是需要考虑一下这边我们要先运行一下好吗？好了，接下去我们是这样的，就是说视频处理呢它会比较大，不像我们之前讲到那些语音处理啊，那个图像处理，就是说你把这个图片发给他，通常都比较小，他马上谷歌呢就给你他的这个处理结果。但视频有的时候通常都很大，他处理很久，所以他这边采用了个异步处理，那他就分两步走。第一步呢，你先把这个视频文件转换成二进制码之后，全部传到谷歌那边，发起一个请求，说我要你帮我处理这个视频。然后谷歌会说什么呢？我收到了这个视频我收到了你这个请求，我已经开始处理，但是我会花比较久的时间，所以呢，他会接下去呢告诉你一个功能，就是说第一步呢，这一步呢是发送一个视频的请求，谷歌会收到，然后他会返回你一个文件名，他说谷歌我收到了谷歌我收到了这个你的视频，然后我给他分配了一个文件名，内部的谷歌的文件名，然后告诉你接下去呢你要查询，你要向我查询我到底处理完没处理完，用这个文件名来查询。所以第二步呢就是说查询这个视频处理进展，我们要做一个小功能查询视频处理的进展。那我们稍微解释一下第一部分就是说发起这个请求，这个请求呢我们使用的是叫 video service video annotate， 就是我们要对它进行视频的识别。视频识别呢它要提供一个内容，就是这个这小段视频呢它的一个二进制的码，以及这个 feature 是我们前面之前定义的，还记得吗？就是说一个叫是 label detection 目标识别物体识别，第二个呢就是 short change detection 是关于那个视频片段的识别，这是一个列表 list 你只要把这个给它就行了，它会告诉你一个 response， 说我收到了这个请求，然后它会在 response 里面呢告诉你它的名字，它说 internal video operation name assigned 是什么东西，等一下我们会看到运行接下去呢你收到了这个名字之后呢你要做什么？你做查询的工作。查询呢它是在这边查询，在这边查询，它这里有一个 endpoint 然后有个端点，然后你去查询，然后如果成功的话呢，如果已经完成的话我们做一些什么东西，如果没完成的话呢我这边做了一个 time sleep 两秒，就两秒钟之后我再查询，两秒钟再查询，直到它成功了我100%完成了。谷歌推荐你呢就每隔5秒钟去查询一下，因为我这个片段非常短，所以如果5秒钟的话它马上就完成了所以我这边设了个2秒，大家可以改成5秒。好了，我们现在导入一个测试短片，我们先看一下我们之前演示的那个片段，我们看一下我们之前演示的那个片段。
它在 reference folder 下面叫 video mp4， video mp4。 好，我们可以播放一下，就是前面那个五秒钟的。好，这个片子呢是有点太过简单了，所以呢我这边给大家做基础讲解的时候呢，我们使用一个相对比较长一点的一个片段啊，两兆的，大概是二十几秒，我们看一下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短片，是一个动画片啊。我们注意一下，它有几个场景的切换，这是第一个啊视频片段对吧？第一个，这个小兔子，这是第二个片段了。一个很大的兔子，第三个片段，第三个，第四个片段，第五个，第六个，第七个，哎，我们重新来看一下，第一个片段啊，一个，应该有七个片段，一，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片段，五个，六个，七个，对，第七个片段，一共有七个片段。好，我们来看一下接下去我们怎么处理呢？啊，我们这边开始演示一下啊，正式开始处理，就是在这边我们只要调用这个我们前面叫 video detection， 然后把那个文件名啊，转换成二进制之后送给他，然后啊，结果就会在这边显示，然后开始运行吧。嗯，OK， 已经啊全部运行完成了。好，我们看一下原始的这个结果，就是在这个 Palm Video Response 里面，它是一个 Global Variable， 是一个全局变量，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 JSON format， 然后第一个告诉你有没有完成 completed， 它 true 已经 complete， 然后接下去它会有个 metadata， metadata 里面放的什么呢？我们调用两个 API， 一个是 label detection， 一个是short change detection， 所以他说第一个 label detection 呢，它完成了 100%， 什么时候我收到这个问什么时候我收到了这个请求，什么时候我那个最 谷歌最后的对它进行一个更新，第二个 API 呢也是完成了 100% 啊，好吗？然后它有个名字呢，它就叫做，就这个是它谷歌内部给它啊分配的一个名称，我们在前面也可以看得到内部分配的名称。如果你要把这个请求发出去之后，对吗？你突然发现了有一些状况，就说你程序可能出问题了，那你可以继续对它进行查询，只要需要使用下一条命令，对它的进行 check progress 查询，你给它文件名。包括你这个 API， 这样的话你就不需要重复的再发送一个视频文件给谷歌了，因为如果你再发一遍的话，它会认为是第二个请求，你要重新处理一个新的视频。但是如果你还是想要查询原来的那个呢视频，你只要给它提供一个文件名就可以，好吗？这边也是可以做的，可以看一下，你可以看一下大家运行一下，可以看一下。它会告诉你 overall process 已经 complete 100%，就是它一运行它就会查询，然后它说 complete， 这个时候呢你不会再重新发送一个新的视频处理的请求了，你会看下面一个文件名应该是一样的，这边最后结尾是2243对吧？看一下2243，对，我们新处理接收到的这个结果呢，最后结尾也是243，就说还是同样的这个文件，我们获取了它的一个处理结果。然后处理结果呢是在这个 response 里面，这个 key 里面，关键词里面。然后它会有一个 annotation result， 就是处理的结果。annotation results 它分两个最重要的，一个叫 label annotations， 就是我找到了一些什么东西，我找到了 animal， 然后我的 confidence 是多少，我是在 video level 找到呢还是 short level 找到，对吗？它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对吧？开始结束，好吗？这边看起来有点复杂，等一下我们会做一个显示的一个处理，然后它找出了很多很多物体。然后第二部分呢，除了找到物体之外呢，它还找到了一个叫 short annotation， 就是说它视频片段
进行了一个识别，它识别出了几个视频片段呢？然后第一个视频片段从零到八秒，第二个视频片段从八秒一直到十二秒多的样子，对吗？一共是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个，嗯，好，接下去我们就对这个结果进行一个format 处理，让它看得好看一点，容易看一点。好，我们第一个看一下视频场景的一个识别。就运行这一段，然后刚才跟你说啊 number of scenery and shots detected， 我们一共查到了七个，哪七个呢？第一个是零到八秒，第二个是八到十二秒，然后十三到十五秒，接下去就前面我们自己数了七个，对吧？好的，接下去呢，我们看怎么样是看它的物品啊，那个识别的那个物体的名字，它识别出来一些什么东西。这边呢，我们识别出了23个物体，第一个呢是动物的 name， animation 动画 ，band 是牙的意思，牙包，然后一些花，然后 giant panda， 你看那只是一个 giant rabbit， 对吧 ？giant rabbit， 大兔子 rabbit， 他找的兔子呢 ，meadows 各种各样，他找了很多东西，天空啊。Tree, wildlife, 野生动物。好了啊，这是我们找到了23个物体。那这个23个物体，它是出现在哪什么地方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出现在什么地方。好的，我们这边对它进行了一个结果的进行了一个美化，然后识别出来23个。第一个呢 ，animal， 它呢在出现在六个地方。哪六个地方呢？第一个地方它是在 video level 整个一个 video 的当中它有出现，就是说从头到尾都出现。接下去呢就 short level 就是视频片段，它有七个视频片段，对吗？这边出现了一二三四五五个视频片段啊，就是说这个 animal 这个东西呢在总共七个当中它有五个视频片段它出现，然后它第一个出现呢是在从零秒开始，一开始一直到第八秒的地方，因为从头开始的话它这个 start time offset 它就不显示。第二个呢它出现在了8秒到12秒的地方，第三个13秒到16秒的，21秒到23秒，23秒到25秒，然后对应的每个片段这个 animal 它出现的一个 confidence 它的一个信心度。然后接下去呢它有 animation 动画出现在什么，然后牙包在那边，然后有花的，然后记得这个里面是有花的，然后16秒到21秒，25秒到26秒啊，最后的那个地方出现非常明显的话，那只大兔子在闻花的味道，对吗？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视频，好吗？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说它识别出来了很多的物体，树叶，然后出现在了四个地方，整个的视频的片段和其他三个片段的地方，好吗？一共有出现了23个。好了，接下去我们就看一下我们怎么样做一个搜索，然后我们给一些关键词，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对视频的内容进行搜索，对吧？然后它可以告诉你在什么片段出现。好了，我们先定一个搜索的一个功能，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查一个单关键词的一个搜索，我们 animal 查是 animal， 然后它告诉你 animal。在哪里出现，对吗？在 video level 什么地方开始，什么地方结束， confidence 多少，什么地方开始，什么地方结束， confidence 是多少，好吗？接下去呢我们查 sky， sky 也有，我们可以查得到 sky 是多少， sky 出现了两个地方，它在两个片段里面出现，它没有在整个 video 里面都出现，就说明天空呢在这段视频当中它不是那种特别重要，没有在全局出现。好，我们比如说搜索一个里面没有的内容，说 Sam 的名字，你搜索一下它就返回没有结果，好吗？然后看一下多关键词我们要怎么弄呢？就说比如说我现在又要查询 animal 又要查询天空的话那我们怎么样，我们知道 animal 它出现在了一二三四五六六个地方，对吗？ Sky 出现在了两个地方，那我们这边做一个
joint search， 怎么样做一个 joint search 呢？就比较简单的一种做法呢，就是说呢，在他们共同出现的那些片段当中，对吗？它都有 confidence， 然后我们把这个 confidence 的这个分数呢进行一个整合啊， score integration。 那怎么整合呢？这边有一个比较容易的一个方法，就是仅做参考，就是有一个叫 certainty factor。 那 certainty factor 的公式是怎么样呢？你有两个 confidence， 你第一个 confidence 加上第二个 confidence 乘以一减去第一个 confidence。 这个公式呢它有什么好处呢？它因为我们知道这个confidence 的值呢都是从零到一，两个值都是零到一有一个范围，然后这个通过这个公式它整合出来的那个数值呢，它会有什么特性呢？就是说它这个 certainty factor 呢它还是在零到一这个区间里，但是呢同时这个整合出来的这个值会比你的 confidence 一或者 confidence 二的初始的值都要来得高。那好吗？这个怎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我们先看第一个片段。第一个片段它是在什么地方出现的呢？是这边 sky， 它是从第 8.3 秒一直到第 12.9 秒。那 animal 也出现了，它在 8.3 秒到 12.9 秒。那这两个 confidence 呢，一个是 0.81， 一个是呢 0.43， 对吧？ 0.81 和 0.43， 那我们这边就做一个整合，我们看一下 0.81 和 0.43会出来一个什么样的数值啊？这个数值呢是应该会比 0.81 和 0.43 都要来的高啊，但同时呢这个数值呢又不会超过1。那我们看到它得出的是 0.898， 所以 0.898 呢会比 0.81 高，也会比 0.43 高啊，会比 0.81 高，也比 0.43 高，但它同时还是小于1。那就是说呢，如果某一个片段它既出现了天空又出现了 animal 动物的话，那直觉上面它应该是更相关。那我们这个分数啊，通过这个 certainty factor 这个方式呢，我们可以给它达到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数值，会比原先的两个数值都高。这样的话呢，你拿到一个 0.898 可能就会比你 animal 单个出现的最高的一个 confidence 还来得高。那这样的话呢，这样 sky 和 animal 的这一个片段就会被提升到最高。如果你到时候做一个排序的话，降序排列的话，你把最高的几个片段搜索出来，那他们就是最相关的，和 animal 和 sky 同时出现最相关的一个片段啊。接下去我们看第二个片段，第二个片段是对于一个 0.496 和 0.487六的一个整合，0.496，这个从21秒到23秒啊，21秒到23秒的一个片段的一个分数。好，这个是得出了0.937，它会比0.496和0.487来的更高啊，更高。然后相对0.496也比0.436高，0.87也比0.81高，所以它最后得出的一个 combined confidence score 呢？会比人家的 0.89 更高，所以这一段是更相关的，好吗？等一下我们可以回来看一下啊。好，我们看一下多搜索的关键词，刚才是我们手动计算的，现在呢我们就是说我把 animal 和 sky 放去我们这个搜索的功能里面，它会把最相关的找出来。那你看到第一个最相关的是在8秒到第12秒是 0.898， 所以是这个数值，对。然后第二个呢是21秒到23秒啊，那0.937跟我们算出来是一样。如果你搜索 animal 和 grassland， 就是草地和动物的话，你也会找到啊，在21秒到23秒的地方会有啊同时出现草地和动物。那21秒到23秒的时候，你还出现了出现了天空，所以这三个都是在21秒到23秒的地方出现。好了，接下去就是说，如果是三个或更多的关键词呢，啊，你怎么样处理，对吧？这个是留给大家的。因为我之前写的那个Kudos Data Search 这个小功能呢，最高支持到两个关键词，但是怎样扩展到三个呢？啊，这个是相信大家都会去考虑一下怎么做，对吧？至于 Score Integration 的地方，就是怎么样整合三个关键词的话，啊，大
家也可以参考我们之前的那个方法，对吧？就先得出第一个啊 ，animal 和 grassland 的那个啊 combined 就综合的那个行星分数，然后再和第三个进行一个合成，对，也是可以这么做。嗯，好，我们接下去来看一下这些视频的片段啊。我们观看这个视频片段的时候呢，我们请大家特别注意一下第八秒到第十二秒是不是天空和动物，第八秒到第十二秒，还有第二十一秒到第二十三秒天空和动物，还有动物和草地啊，第八秒和第十二秒，我们先看一下啊。好了，这边是第八秒开始，我们看到啊，有动物进来了，然后有很多的天空，对，没有错，嗯。然后接下去我们要看的是第二十一秒和二十三秒，对吧？好，我们看到了这边第二十一秒到二十三秒之间呢，我们有动物，有草地 grassland， 对吗？还有天空。所以这个如果你输入三个关键词的话，你找到这样一个片段是非常的非常的合理的，对吧？合情合理，好吗？就是这样啊，接下去会有些其他的东西，好吗？然后我们可以搜索一下，我看看其他的，如果搜索我的名字的话 Animal 和 Sam Good 当然是就是没有了的。好的，这个就是一个 interactive 的一个 demo， 就是说跟大家解释了一下这个机制。然后接下去呢，我们就看一下，再次看一下在微信里面，输入刚才我们这边的这个比较长的一个片段，看看微信里面它是怎样做啊。好，我们先定一个输出的一个格式化，就说这就是我们之前看到的，就说我们在视频分析的结果分两部分，以文本的方式在那个微信里面要进行返回，返回完了之后呢，其实微信这个酷豆机器人呢，它已经记录住了这整个的一个视频处理的一个结果，所以它放在内存里，放在那个 global variable 全局变量里面。所以接下去你在跟这个机器人进行互动的时候呢，你可以说搜索一些关键词，然后那个机器人呢，它就会回来自动的读取这个已经保存的一个 response 一个反馈的，然后它进行查询啊。但是如果多用户的话，是需要一些额外的处理，好吗？我们现在开始扫码。好了，大家看到右下角我们的机器人已经登录了。接下来我们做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先注册一个，如果收到这个 video 视频的话呢，我会先进行保存。保存，然后它会呢，保存完之后呢，它就会定义这个使用这个 global video response， 然后储存这个你处理完的这个视频处理的一个结果在这边，然后处理完之后呢，你对它进行一个 format 之后，你就能够看到上面的这里一串比较格式化过的比较好看的一个回复，然后进行回复。然后在单量模式下面呢，就说如果我们收到了一个文字的话，就关键词搜索的话，那它会返回结果。好，我们开始运行。好的，等一下大家应该会看得到结果啊。同时呢，大家也可以考虑一下，如果我需要用图片来进行对视频内容进行搜索的话，需要怎么样处理，好吗？我们现在回看右下角，然后白黑呢要给他发送一段刚才我们看到比较长的27秒的这个动画的视频。好，现在正在发送。好，我们已经收到了白黑的这段视频，好，我们在这边再播放一遍，下载播放一遍。那我们在主屏幕呢已经看到了，我们已经有了返回了搜索的返回了处理的结果
啊，就说有一个名字啊，然后100%完成了，completed，然后视频分析的一个结果，它查询到了7个片段，然后25个那个物体识别到。好的，我们看完了，这里有很大一串啊，很大一长串，非常的长啊，双击一下看一下。好的，我们看得到视频分析的一个结果，视频场景的片段7个片段，几秒到几秒，然后物体的识别，这次它识别出了25个的话，应该是它会有一些随机数，或者说谷歌的那个。啊，视频处理的 API 呢，它不断的在改进，所以它会识别出越来越多的东西。然后啊，你看到的 animal 对吗？然后 video level、shot level 啊，在每个片段它查询到，然后它的 confidence 从哪里开始到哪里结束，好吗？然后第二个 object animation 好吗？看一下，到最下面看一下。很长，25个。好了，接下去呢，我们要来再做一下关键词的搜索，关键词的搜索。好了，那我们关键词可以怎么样搜索呢？关键词呢，我现在打一个说叫什么 animal。好的，它就会查到了 animal 会在什么地方有显示，对吗？在哪边找得到 animal confidence 是多少？然后从什么时候开始，对吗？Segment start time 8秒到12秒什么？然后它的 confidence 就是我单关键词。那我现在我就查一个 animal 逗号 sky。啊，因为我这边这个程序里面写着呢，是如果用逗号进行关键词的分隔，所以这边有2个关键词，所以你会看得到还有2个关键词，看，它找得到了哪里？Shot level start time 21秒到23秒，有天空，对吗？Confidence 里面就是，然后从第8秒到第12秒又有一段 confidence，这个 confidence 变化了，为什么会变化呢？应该是因为之前它在识别这个物体的时候，本来是识别23个，现在变成25个，所以它这边的 confidence score 和我们前面显示的可能是不一样。我们可以看一下 sky 啊，那0.496、0.819、0.496、0.819，还有我们之前的那个 animal，找一下那个 animal。好，我们看到animal 在8秒到第12秒的话是0.498，然后在那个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这样的话呢就是一个视频的一个搜索的一个结果啊，在这边你也可以看到视频的一个搜索的一个结果，是在这边12秒到8秒，然后21秒到23秒。好吗？好了，恭喜大家已经完成了第5课关于视频识别和分析的一个比较高阶的一个应用了。那我们看到了，我们识别了视频场景当中的片段，然后视频消息当中那些物体的名字我们可以识别，然后我们还可以更进一步进行视频内容直接的搜索，这个其实挺酷的啊。下一课呢，我们会讲一些关于互动。智能机器人的一些应用，相对比较综合的啊，相对比较高阶的一些应用，我们看怎么样。然后我是来自酷狗数据科学的 Sam，如果大家有什么反馈的话呢，或者有什么疑问的话，也可以通过加我的微信，然后我们可以在微信上面进行一个互动，好吗？谢谢大家收看这一门课程啊，期待与您下次再见，拜拜。